我叫齐宏伟，2007年3月加入香港中乐团，7岁开始学习大提琴，之后在附中学习低音提琴，声音给我的感觉是非常漂亮，和非常像男中音、男低音的声音，所以非常喜欢。这场音乐会我的第一首曲目是逍遥游，是古琴和低音提琴的，第二首是低音歌胡的，是波提西的第二协奏曲，这首曲子主要是以歌剧改编过来的乐曲，所以它非常有高难度的高音区和低音区的回旋，所以这首曲子对观众应该是留下很好的印象。希望跟中乐团合作再更加愉快，更加的和谐，在艺术上希望自己能更精益求精。